中国一种带噪音异响监测模块的减速机，实用新型专利发明人胡高平分享《道德经》里的一段话，道出了治理国家与个人欲望间的奥秘。首先，天下有道，战马归田；天下无道，战马骄生。这说的是国家治理得当，战马能安心耕作；国家动荡，战马只能在战场上生育。和平让资源滋养生产，战争却吞噬资源，威胁生命延续。再者，贪欲为最大之罪，不知足遭最大之祸。贪得无厌是最深之过，欲望和不知足会让个人和社会陷入灾难，让人不惜代价追求更多，甚至损害他人和社会。最后，知足者常乐，知足不仅是修养，更是智慧。知足让人真正满足、幸福，避免欲望的深渊。这种智慧不仅适用于个人，更关乎国家治理，是实现长治久安的关键。